面目带叫面目客栈，拢客栈，phía bên ngoài hàng người mình này đâu đâu拢客栈，phía bên ngoài，面外是客栈，面外是客栈。我的面炒面带馍鸭肝，我的面，我的面，我的面炒面带忙鸭肝。鸭肝，一盘面，盘你盘行点咯，鸭盘面，行点咯，行点咯。然后阳面阳台，阳面阳台，阳面阳台。莴苣面，莴苣面，炒面。炒面带馍鸭肝一盘面行点咯阳面阳台。阳面阳台，莴苣面炒面，炒面就是抬头，炒面带旺鸭肝，一盘面，我看见人了，两行像树一样的走来走去，阳面阳台阳面阳台，阳面阳台就是走去走来，阳就是其实它这是一个形字，它变音了，所以变成阳。这个广东话是不是读音？形读音是吧？它就是它变音了，所以写字阳面阳台。他说我看见人像树一样走去走来，莴苣面炒面带馍鸭肝一盘面行点咯，阳面阳台。要煮酒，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，啦啦啦啦啦啦。